第4课，好诶真主诶譬喻。耶稣真贤，用譬喻，互听诶人着用头脑。耶稣讲关系人常常看见，也是逐日将会灭。伊用即款诶譬喻说明属灵诶真深诶道理。若要说明真深诶道理，真好诶法度是讲一个譬喻。耶稣说遐个譬喻关系也正诶人，因为人已经知影关系做远诶人甲政治。对遐个譬喻，人有明白关系上帝较深诶道理。安尼，耶稣常常说譬喻。耶稣住诶国家真侪人有不治好诶珍珠，逐人知影珍珠诶价值，人拢捌看见。逐人知影因诶价值真大。耶稣讲珍珠诶譬喻，要说明上帝国诶道理。伊说即个譬喻讲，有一个心理人要找好诶珍珠，伊找到一粒不治好诶珍珠。迄粒珍珠不值值钱，比伊所有诶物件较价值。迄个心理人讲，即粒珍珠是真有价值诶，比阮厝里诶物件较有价值，比我所有诶珍珠较有价值。我要去卖阮厝里诶物件，我要去卖我所有诶珍珠，安尼我才会通买即粒不值值钱诶珍珠。迄个心理人甲卖珍珠诶人讲，我想要买即粒珍珠，你爱偌济钱？迄个在卖诶人讲偌济？迄个爱买诶心理人去卖伊诶厝，伊卖伊所有诶物件，伊卖伊所有诶珍珠，伊所有诶拢卖了了，才会买迄粒真大粒、阁真水诶珍珠。伊去买迄粒珍珠诶时，伊讲：我现在有够钱通买迄粒珍珠。耶稣讲，迄个心理人买了真欢喜。这是一个真好诶譬喻，通说明上帝诶国诶深诶道理。因为听耶稣讲诶人拢捌看心理人买卖珍珠，逐人知影大粒诶珍珠真有价值。逐人知影耶稣诶意思是讲上帝诶国真有价值。耶稣为什么讲上帝诶国亲像迄个心理人买诶迄粒珍珠？伊诶意思显示咱若要入上帝诶国，咱着卖所有诶。逐人伫心内着明白耶稣爱因做甚物。有一摆，耶稣甲伊诶学生讲。一个人若无放下伊所有诶来群对我，伊袂通做我诶学生。